離別這刻都不算早，仍為這刻感恩碰到，仍舊記得彼此最燦爛的笑就最好。臨別要通宵細數，如同共你山頂航道，燈火的光芒太耀眼，如祝你安好。任作品與何必，任角色與何意，共你都經歷長大之後更珍惜。再見，從未隔絕努力和往日想念，答應我嗎？